朋友们好，我们继续。在前几次呢，我们讲了行书的基本的笔法，也就是最基本的联法和常用的构字部件，这些呢应该是反复练习来掌握的。这次呢，我们介绍一下行书它这个合体字组合的原理以及构字部件在合体字当中的变化。因为我们不可能学好了一个部件之后就完全用它来组合，不可能。在组合当中呢，会有一些变化，这些变化呢它是有规律的，这个规律就是和它这个结构原理有关系。在楷书当中呢，我们讲了这个楷书合体字的组合原理，这些道理呢在行书当中呢也是适用的。比如说左右结构的字要以右边为主，这个在行书就更突出了。上下结构的字要以下边的偏旁为主，在行书呢也是更突出了。楷书呢比较端正这些原理呢这个应用起来呢它的这个主次悬殊不是很大。而行书呢要有动感，要有姿态，所以它的主次变化就非常大，对比就非常突出。因此呢我们主要介绍一下这个在合体字当中这个偏旁变化的一些规律。下面我们举几个例子来看一下。比如这个夫，如果单独写的话单独写是这样的，在左边比如这规定的规在左边，在左边的时候它的左侧是吧，左侧真的而右侧呢是收敛的，这一捺变成了一点儿挑上去。在右侧呢右侧它的变化不大是吧，仍然是这个形态。在下边也是这样也是这样。再看一组字，圆单独写的时候在左侧的时候在左侧的时候这个变成了竖条。在右侧的时候没有什么变化。在半包围结构当中有一些变化，就是这个竖弯钩变短了。球在旧字当中这边呢收敛了一条是吧，往上调了。在右侧没有什么变化，而在上边在上边是吧，缩小了，整体的形状变矮了。升单独写是这样的升在左侧下边部分缩小往上挑
在右侧，是吧？没有变化，是吧？在下边，啊，也没有变化。令，啊，这是单独写的情况。那么在左侧呢？右边收敛，在右侧，一样比较舒展，在下边，也是比较舒展，是。这是单独写的情况，在右侧，没有变化。作为半包围结构的偏旁，是吧？比如题目的题，它这一捺，是吧？变长了。再看一个。这是左右结构的字，从上面各组看呢，我们可以归纳出一点，就是在组合的时候呢，变化最大的边位置的时候，这个时候变化最大。因此呢，就是在我们用这个偏旁组合的时候呢，主要注意它左边这种变形。组合汉字呢有两类的部件，有两类的部件。我们上次讲的是最基本的，用这些最基本的呢又可以组合成一些部件。这个部件呢就是经常是单字，比如说立，这是立加上日，是吧？就组成了音，组成了音。大，加上了亏，就组成了夸。两个日，又组成了昌，这种部件呢，可以说是独体字，多数是字。多数是字，还有一种部件就是有变形的，就是偏旁了，这是我们学习时候重点要学习的，因为它的写法呢和单独写时候有些不一样，下我们介绍一下。左旁，立，立，它的形态呢？是斜着的一个三角形，斜着的一个三角形，也就是主要的笔画都往右靠，是吧？最后一笔呢要长，这一笔要长，这笔不能短。这是立旁，言字旁也是个三角形，咱们仔细看也是个三角形，因此这一笔这个横笔。要往左伸展，要往左伸展，和这一竖，基本上要垂直，士字旁，和一补旁是一个写法，先写一点儿，再写横竖，这个挑上去，注意看，还是个三角形。还是个三角形，中间这一横要长，这个和一补旁呢经常是一块用的，一样的。竖心旁一点两点挑上来，再写一竖，
竖心旁呢要稍微的往右倾斜，米字旁注意呢，就是最后单独写它有一点，最后这是没有一点的，在左边直接写完撇之后就挑上去，写完撇之后就挑上去，先写两点竖横撇挑啊。比如我们写这个京字啊，直接挑上去，火字旁一点两点就可以了，是吧？撇省略了，是吧？接着连下来写这一条，再看一遍，是吧？就行了。这实际上是草书的写法。如果行书的话呢，撇长了，挑过来这一点往上挑，是吧？往上挑，这是火字旁。工字旁折笔和调笔，折笔和调笔，注意它整个形态是倾斜的，是吧？整个形态是倾斜的，往右倾斜啊。土字旁啊也是这样啊，也是这样，这是个三角形，是吧？往右倾斜。王字旁啊，王字旁，从上边我们看到呢，下边这一横啊都要长，都要长，左边要伸展啊，右边要挑上去。十字旁一般的变成两点，是吧？这个口一般的变成两点啊，如果写成口的话呢，也要往上倾斜。也往上倾斜。歹字旁，歹字旁，提手旁，这点要长，挑上去，还是个三角形，是吧？牛字旁，这实际上就是这点多了一撇，和提手旁的写法一样。矢字旁，这一横要长，这一横要长，基本上是个三角形的啊。最后一点要挑上去。最后一点挑上去，比如这短，长短的短啊。禾木旁，这是一种写法，先写撇，然后写横。第二种写法，撇和竖连。撇和竖连，是吧？牙字旁，是吧？这撇省略了，直接协调，是吧？比如文雅的雅，文雅的雅。车字旁，是吧？挑上去，是吧？挑上去。先写上边的横画，然后挑上去，比如青。耳刀旁，耳字旁，这竖完之后写第二竖，然后一横两横挑上去，是吧？如果耳刀旁在下边呢，就不是这么写了，是最后写竖一般的啊。再看一遍，这两横可以写成一个撇，是吧？耳刀旁，挑，
比如聆听的聆啊，口字旁，这都是在字的左侧，口字旁可以写成两点，这就是口字旁，也可以写成一个口，但是呢这是个三角形的口啊，三角形的口。日字旁挑上去是吧，写到这儿以后挑上来，然后这一点儿再挑上去，比如时间的时是吧，啊，日字旁。木字旁和日字旁呢有些区别，区别主要在中间这个位置上。如果这个长是吧，就是木字旁，中间也可以写成曲线是吧，一般的就是长一些就行了。贝字旁右边这一点要短，往上挑是吧，往上挑。白字旁也是左边要宽是吧，右边要稍窄一些。月字旁要瘦，右边的都要往上调笔，都要往上调笔，比如胜啊，这就是月字旁，一定要调笔，出来这个线呢不要太粗，这个牵丝不要太粗。周字旁和月字旁类似，先写这两撇啊，竖完了以后写横，直接挑上去。山字旁先写这个折笔，再写它，再写这点啊。另外一个写法，先写竖笔，再写左边的，两种写法，但是呢都要倾斜，这是这样一个三角形啊，这样一个三角形。虫字旁这一个圈就上去了，挑一竖一挑，中间这点不要有啊，这不要有点。再看一下是吧，挑上去了啊。这个呢这边啊，这竖可以宽也可以它宽啊，这个根据情况呢要灵活处理。足字旁这是个指啊，指一般这最后一笔要挑一下啊，也可以把这笔省略直接挑啊，直接挑，但是呢它的整个的形状是向右倾斜的。否字旁比如缺字啊，就是否字旁啊，这一点可以省略，直接挑是吧？比如这缺字啊，再看一下，看这个形状啊，这一横是最长的。单立人注意这一撇完之后就地回，再写第二，这个要够长度是吧，不能写成这么短，这就不好看了啊，这个要够长度，然后再撇下边三分之一地方写这一竖。双立人只不过上边是多了一撇，一撇第二撇第三竖，上面讲了是吧，第二撇的时候也是要在第一撇的下边啊，三分之一的地方，这一竖呢和它呢基本在一条线上啊，
你比如这个道德的德啊，啊，就是双立人。金字旁，啊，反写的啊，这撇要长，这一点儿是吧？要短，然后写这个，可以把这横向的笔画都写完，最后写这一竖，也可以呢，先写一竖，再写点，写这个挑，两种写法都可以，就看这个。写的时候呢，练的方便就行了。十字旁挑上去啊，这一点呢，往往可以省略，啊，往往可以省略。鱼字旁转上来，一竖一挑，啊，一竖一挑，这个省略呢，说稍微多一些。左边这一竖就省略了，我们再看一下，挑上来，再一竖一挑，犬字旁，这个要长，挑上来，这是竖，啊，略带弯度，弯度不要太大，然后再上来，写这撇，写这撇。如果啊，这个要短了就不好看了，这撇要短了，它长了就不好看了，不好看了。一定要这撇要长要高。志字旁啊，比如像豹子的豹啊，和它类似，是吧？撇完了以后，在这个位置就要弯，是吧？就要弯，不要在这儿，是吧？如果在这儿。这边就太多了，是吧？一定要在这个位置上弯。绞丝旁，第二、第三，注意呢，我们看这还是个三角形，啊，关键在于这第一个啊折笔是最突出的，如果不是。这就不好看了，是吧？所以呢，第一个折笔是最突出的，是吧？一就地回笔的时候呢，只要一提起笔来，马上往下一按就行了。注意看，这样的，而不是说呢，往回拾着回去，是提起笔来，啊，提起笔来就行了。这是绞丝旁，女字旁一般采取草书的写法，一点儿。然后挑上来一撇，再挑上去，啊，再挑上去。关键呢，就是这两个地方呢，右边要高，是吧？形成一个三角形，啊，整体的呢又是一个斜的。再看一下，第一笔，然后挑上来，这个要高；第二笔再挑上去，啊，这是女字旁。工字旁向右倾斜，向右倾斜，上边笔画密，下边笔画少啊，笔画稀，最宽的是这一笔，所以我们看这形状啊，最宽的是这一笔。马字旁这笔要长，最后这笔要长。子字旁，啊，这笔要长，啊，这是基本的写法，啊，所以我们把这些变形的写好之后呢，其他的就好掌握了，啊，这次呢先讲到这儿，休息一会儿再继续讲。我们继续讲行书，在前边呢，已经把行法常用的构字部件、行书合体字组合的一些基本原理，以及
构字部件在组合合体字的时候它的一些变化。其实道理呢并不多，也不复杂。关于行书的笔法，这点再强调一点的就是运笔的节奏。所谓运笔的就是四个字，轻重快慢。简单来说呢，就是主要的线条速度呢一般要慢要重，而笔和笔之间的连接速度要快要轻。只有这样呢写出了字来才有韵律感。下面呢我们比如写这个春字，主要的线条是吧，这可以慢，这就要快了，挑上来，这个节奏是吧，只有这样写出字才有韵律感。这是我们行书基本技法呢就是强调的这么一点。下面呢介绍行书的章。行书的章法呢是字和字之间写到作品里边是怎么组合，构成一种什么关系。一般的章法就是这么一种形式，就是每一纵，这纵是吧，这是要对齐，要对齐，不能是歪歪扭扭，这是一般的要注意的是吧。而横向呢每个字不可能对齐。在章法上需要注意的一点呢，就是每行字是吧，天头地角要齐啊，不能一看上边是高低不平，有高有低，下边也有高有低，这个不行。这是章法的最基本的要求啊，最基本的要求。这个在写的时候呢，主要注意这一行的行齐要贯通啊，横向注意呢天头地角要齐啊，天头地角要齐。把这些基本的掌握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练习写作品。写作品呢还是先示范一个单独的寿字，然后再写一个条幅，还是在卡纸上来写，写一个寿字，这是卡纸。这个单独作品写的时候就要注意是吧，这一个字在这个卡纸上呢怎么安排。一般的呢居中，事先考虑好这个盖章啊或者题款的位置，这是寿字啊，就落款儿。落款儿不能太大。盖章。章也不能太大啊，要和落款的字呢相当。这边再盖一个。在这个位置，因为这个位置呢稍微空一点。章就在章法上啊有个调节，这幅
这是一个寿字，啊，单独字的时候主要考虑到主体啊，这个寿字和这个落款的这个关系啊。上面是一个单独一个字的作品啊，下面呢我们写一个对联，写一个对联。对联呢主要注意就是上下字行气要连贯，然后才考虑左右两个字的对啊。万关，我看好上面的字啊。万里关河旌旗阔，这是上联。写下联的时候要把上联放在边上，同时的来对，不然的话呢就容易高低不一样。对上。一蓑烟雨任平生，这个主要内容就写完了，是吧？要写落款。因为这对联是急的，所以把出处写上。最后盖章。
啊，这部作品呢就基本，这是对联啊。一般的呢，写作品可以从单字作品呢开始，是吧？然后呢写对联，因为这两种形式从章法上来讲，相对的容易掌握一些。再进一步呢，可以写条幅，写条幅的时候呢，就注意这个天头和地角是最主要的。下面呢，我们写个条幅来看一下。写条幅的时候注意呢，字和字之间也要有联系。一般的这个要把第二个字的第一笔写完以后啊，再可以停。这是苏东坡的一首词。莫听穿林打叶声，这竖长一点是为了留一些空间，不能太密。这个字要注意，要和它对齐了，是吧？不能高出去，也不能低下来。如果高或者低呢，章法就被破坏了。轻，一蓑烟雨，然后这个字正好在这空这儿，是吧？下边呢正好对齐，微冷，笔画少的可以粗一点。要一些长笔，是吧？这样呢，有一些空间。那这个字正好在这个空这儿。
归去。也无风雨，啊，这首词了是吧？下边写上落款，啊，落款呢一般比这主要的呢内容字要小一点。不能在这点不能齐是吧，所以这个名字呢写上就行了，如果有地方还可以写上时间，现在没有地方了是吧，就不用写什么时间写的了，盖上章。盖章说要四面压，这样能盖得清楚。上面呢可以再盖一个银首章，一般在一二个字中间是吧，这点凹进去一块，这样盖一个章就可以了。这个章呢一般都是词语，现在我们盖这章呢就是这首词的一句话，一蓑烟雨任平生，这样就盖起来正好是合适。盖好了，那这幅作品呢就完成了。像这种条幅呢主要注意字和字之间的联系，然后注意字和字之间的配合，天头呢地角要齐。这个关于行书的基本技法还有怎么创作我们都介绍完了，如何进一步提高自己的这个书写水平，就行书来说呢主要注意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要多读帖，多读帖。这里边呢提供这么几个帖。第一呢就是颜真卿的祭侄文稿。祭侄文稿。我们前边说过了。他是完全在一种忘我的状态下，忘情的状态下书写的，里边呢表现了他的情感，同时呢从线条当中也可以看出很多微妙的变化。像这一幅作品，这一幅祭侄文稿啊，如果光是写啊，不注意分析是不行的，因此呢要仔细读啊，看看他这个运笔的节奏，运笔的节奏，这是一幅作品。第二幅作品呢就是米芾的蜀素帖，蜀素帖，这个在一开始我们也介绍了，这也是学习行书的经典作品，也是要多读，也是要多读。第三幅作品是王铎的自己书写的诗的作品，王铎的诗稿。王铎的诗稿读的时候主要注意他笔画，像我们看这些地方啊，他这个运笔的那种力度是非常大的。如果练习单字呢主要通过吉王圣教序来写，但是我觉得呢这个关键是在于啊多读，通过读来体会作者在书写过程当中的节奏。
并不是单纯的去看它的这个技法，主要看它的运笔节奏。行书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行，这是我们第一节课就反复强调的。我们今天看到的纪实文稿也好，这个黄州寒食诗也好，蜀素帖也好，以及王铎的诗稿也好等等，看到在当时都不是今天所谓的艺术创作，都是随手写的，随手写的，因此它的运笔非常自然。而我们今天学习呢，主要首先要注意的，关键要注意的就是自然。用笔写的时候，然后不要故意的在那儿做作，就很轻松的，然后很快的写下来，这样的话呢，反而能收到一些比较好的效果。如果不是这样，每一笔都讲究，是吧？每一笔都看看是怎么运的，怎么运的笔，这样反而呢显着这个做作。这是提高行书水平啊，我讲的第一点就是多读帖。第二呢，就是在读帖的时候呢，选择自己喜欢的作品或者喜欢的单字啊，来进行简单的创作，简单的创作。比如我们喜欢这个蜀素帖的啊，这个蜀素帖，那么可以选择中间的一段来创作。为什么管它叫创作，不管它叫临摹呢？因为临摹很多拘束啊，老是想和它像不像。这样我们通过读帖体会到这个帖的一些艺术特点之后呢，我们把它按作一幅作品来写，就截临它某一段或截临它几个字，按照一幅作品来写，这样呢就能够看到自己的缺陷在什么地方，这幅作品就能够看到自己如何提高这个水平。往往看到有的人临帖呢，就是在一张纸上这儿写一个字那儿写一个字，这种临法对于行书是特别不适合的。所以这就强调呢，如果写的话呢，不论你是选几个字来写还是选几行字来写，都要注意它的章法的整体性，这我认为就是一种创作。关于行书呢就讲到这里，谢谢。